马上离开这个海景营地了。垃圾不落地啊，垃圾得带走。放这里先，等会儿谁上洗手间谁给扔出去。现在老爸在收支架，老妈在车里面装东西，检查一下，绕车一圈检查少不了啊。这啥呀？这是谁买鞋了？垃圾装起来。哎，好，准备出发，走了，萌萌，我把车移走，你把车移过来，我把车挂上哈。摇起来，抬底抬到顶啊，尽量抬到顶。好，摇。好，系上，可以了。来，那个行车充电，不是那个信号线，还有这个保险绳。再往下整。哎，来了。对。安全绳这是，安全绳起作用就是一旦这里脱钩了。啪，绳会断，但是刹车会起来，后车会起来，把刹车自动刹上了。这个要拉着是吗？不要不要，这个不要，这个不行，拿上来。哎，那玩意儿它有伸缩的，口朝下，哎，口朝下，转个就行了。哎，顶一下，好，可以，好，齐活，这个在这儿。哎，他一手伸缩，手刹放下，哎，哎呀妈呀，真沉呐！哎呀，好，绕车一圈检查。他不放回去了吗？放回去了，好习惯是养成的，知道吧？绕车一圈检查呀，永远不能少。天窗关没关？哎呦，好，天窗关了 ，OK。轮胎检查一下。啊，对，就那地址。前轮是不是缺气了？看这边。啊，两边一样的。可以。你那车也绕车检查一圈啊。好，准备出发了，期待我们下一个驻车地。车灯看看。看啥？这100%的亮。你看，全亮。呼叫萌萌，呼叫萌萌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出发吧。好嘞，出发，走了，开启我们的大挂车，我们现在就出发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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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了。妈呀，全是这个吱嘎嘎呀！走这儿吧，走这儿有一侧轮胎还能走下面。它的减速带真是要命！哎呦，扫码缴费。它自己显示不？什么玩意儿啊？呀，它自己确认呢，我也确认车牌。你看。一天21小时23分啊，收费是20块钱，就证明这个地方就是10块钱一天，但你进出也是10块钱。好，开了，开了就可以走了。我跟你说，走了。我们应该是，妈呀，就80公里，一个多小时到了。没有什么能够阻挡你对自由的向往。哇去，看看我
我们今天要是能停这儿的话，妥妥的就海景房了。哎呀，这儿来台车呀，别撞我呀！哇，这海水真清啊！看看这里有没有停车位，有就停这里。哎，到了到了，看看我们今天这个家，这就叫家未变，景在变啊，一点儿错不了。今天妥妥的海景房，一线海景房啊，超一线的。这里还可以钓鱼。说实话，这个房车旅行最喜欢的就是这种驻车地，人少没人，安静，风景好，无敌了，爆赞。